我当作是区长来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有影无？哎，有穿诶。穿啊！你足新，今仔穿啊足新，迄个上班族诶，咧公家机关诶，安尼啦。区长，哎，区长，那为了什么？谢小姨，我谢小姨。也是啊，很年轻啊，对啊。这好啊，这不是讲哦，迄个年轻不年轻啊？那真，那个谢谢大哥。那在地这个音乐界，是我的，尤其是这个歌坛，是我的精神领袖。哎，前前后面，国家是呢，永远的这个长青树冠的啊。哎呀哎呀，以前我上舞台哦，第一首歌就是顾家大哥所唱的首，那个《骊山痴情花》。哦，真的。哎，真的真的，我第一首我上到舞台上面，第一次敢唱的就是《骊山痴情》。哦，台南柳营的小腿脚。哎，是啦，让大家回味一下。哇，这现场这足济吼，哇，拢一挂时段。咱谢林大哥的歌吼，就是这位阿姐听到，你听好嘛吼。啊，你无拍破我着，听没有吼？你今仔看到本人啊嘛吼？本人有烟斗无？有少年无？不爱有小双啊，就只有老先生而已。无哩，无只敢讲啦，哪有你两敢讲啊？我开心的话，有这个机会来到家，顺天顺天富，顺天富，对吗？我好久没有唱这个所谓的庙会哦，庙会。对、哦，这次呢，是我们七郎，我们新带的一哥，好、
其实人来邀请很难得，有机会来到这里，来看见我都小名，哦，不是，刘洋，刘洋，小脚腿，刘洋，啊，希望希望大家朋友来这听歌，听啊真欢喜，诶，你来这听歌拢就好去，对，嘛，因为阴暗中哦，大家现场这观众朋友来听你现场的演唱。今天公正的拿这一贵贵气，每天四个唱歌，拢是爱听歌听，拢是演唱会口。今仔你来听歌，面子哦，面子。啊，带你破声，爱给咱吹一下，安尼好唔好？好，来，先把说来，谢谢大哥来，继续来。这是首台语歌，这是我改编唱台语歌的头首啊。以前我拢唱国语歌，人人就我是外省人，其实我是本省人。啊，这首歌大家拢真熟悉哦，应该每个邻居拢要唱。哦，这首歌真正唱啊对美国啦，哦，唱啊新加坡、马来西亚，哦，只要华人的所在，这边灯光好。什么歌呀？中国英雄，好不好？加拍破，鼓励者，中国英雄，好嘞，多谢多谢。你们要求到底行吗？他们合个音好不好？你知自己无唱了，白饮到这呢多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